昨天晚上刮大风，外边的风呼呼的吹，好多用户遇到了这种问题，我们一起来听一下。就是把空调关了或者把电拔了，这种奇怪的声音还是有。什么原因导致这个故障的呢？我们看一下，我们安装空调的时候呢，空调的冷凝水管是这样插到下水管里边的，所以室外刮大风的时候，室外的气压高，室内的气压低，这个风就会通过这个水管吹到室内，产生这个吹室内机冷凝水吹泡泡的声音。还有这个集中排水管里边的臭味儿，或者说蟑螂、蚊虫，也会通过这个水管进入到室内。这个孔就是排气的，然后外边刮大风的时候吧，顺着这个孔就走了，它不会顶到这一个单向的这个阀，不会影响这个水往外流。还有你像外边有些小蚊虫，它也不会爬到里边去，它爬的话顺着这个孔就出来了。比如说外边有异味的话，它也会防止异味，然后进入到室内。所以说它是3方法，是这样的，安装很简单。所以在买空调的时候呢，可以提前买上一个，安装师傅随手就给你安装上了。注意安装的时候要竖直安装，或者说有斜度的安装，不能水平安装。我们看一下排水效果，也是没有问题的啊。